好，接下来是我们这一节国会大现场的时间了。NCC 财阀中天的案子屡屡败诉，由于 NCC 的争议实在是太多了，而且这回还被立委发现身上的官司也是越来越多。您知道吗？今年 NCC 所编列的诉讼费用高达了1310万。好，这个数字呢，如果跟5年前相比的话，其实高了快要8倍左右。因此，国民党立委洪孟楷就指出了，中天被 NCC 的财阀案全部都胜诉了，主委陈耀祥做出的不公平处分。现在最新消息还传出的是 NCC 的声涉一案4、5月份即将要强行通过了。好，因此洪孟楷他也质疑的是，陈耀祥你还有脸不下台吗？我们带你一块来掌握。国杰新，大家早安，我们来聊有关于 NCC 还是独立机关吗？今天我们邀请国民党立委洪孟楷。是，大家早安，大家好。是，委员早安。我们今天持续来聊有关于 NCC 财阀中天的案子，5年内有6件，2件已经确定败诉了，那有将近4件呢都是一审败诉。NCC 还有脸说他自己是独立机关吗？再加上现在啊，他的诉讼费用呢，现在高出了1310万元，相比过去5年多了这么多。如果真的问心无愧的话，如果真的不怕别人讲话的话，干嘛加这么多钱？是啊，我们先讲 NCC 国家通讯传播委员会哦，过去到现在我们都认为说它应该是要独立自主的一个独立机关，但是事实真的是如此吗？昨天我们在交通委员会特别质询 NCC 的主委陈耀祥的时候，我就问到了他任内以前跟现在他任内到底这个诉讼费用加了多少钱，他支支吾吾，左支右绌。后来我就直接讲，我拿出了资料，在陈耀祥担任主委之前呢，每一位主委他每年的这个所谓的法律诉讼费用就是新台币150万的预算，但是等到陈耀祥上任之后，他连续3年是600多万、700多万，以及到今年的预算1300多万哦，这暴增的倍数差不多是8倍之多。那8倍之多，我们就想问啊，到底是因为之前的主委他们完全没有用到这样的费用，都只有150万每年，还是说你陈耀祥上任之后比较喜欢打法律战？比较喜欢打这个以讼止讼的一个战争哦，所以我们就问说陈耀祥到底怎么样解释这个部分。其实陈耀祥讲的说法还是让人家没有办法接受啊，两个部分。他讲说，第一，因为以前没有请律师啊，是啊，以前没有请律师，所以说就不会用到那么高的一个诉讼费用。那一样的道理啊，是不是以前不需要请律师，就是没有这种需要请律师？我们通常大家都知道，你跟我，我们所有一般普罗大众老百姓，或者说一般的政府机关，没有任何的诉讼的时候，你也不会特别去请律师嘛。真正会请律师，都是有问题、有案件、有诉讼，你才需要请。所以还是一样，以前没有需要请律师，现在需要请律师。是不是代表说陈耀祥主委任内争议比较多？再来第二个部分，以讼止讼，我们通常过去也看到是说很多的这种法律诉讼的策略哦，就是我一字排开，找了很多律师，豪华律师团，我要吓，我要恐吓，我要让对方知难而退。那一样的道理啊，在过去到现在都没有这样的一个状况，可是为什么在陈耀祥的主委任内就有需要有那么高笔的一个费用花在律师费上面？不是说不能请，其他的政府机关也有，但是一比较相比之下，你既然是独立自主机关，为什么你需要那么庞大的费用去打诉讼？就代表是说很多的单位对你做出来的判决，对你做出来的裁决，其实不满意，不能接受的。因为我不满意，不能接受，只能做行政救济，我才需要去打官司，请法官来判理嘛。所以回归到源头，如果说不是这样的一个行政机关，他所做出来的一个裁定判决都是没有办法让人家接，都是没有办法让人家信服的话，那怎么会有那么多的诉讼呢？所以行政机关还真的是独立机关吗？我想所有国人心中自有一把尺。是，而且中天的这个财阀案呢、啊，其实 NCC 就已经败诉了，而且这么多件都是我们赢哎，那显示什么？中天都已经被关台，他还欠我们一个道歉呢、啊？到底在哪里？再加上现在北高行也认定说呢，很多 NCC 的委员呢是没有去理这些违法的案件的。那你不听，你不听这些违法的这些原因等等的，你好像 NCC 是独立机关，好像高高在上的感觉。陈耀祥还有脸坐在位置上吗？
我昨天特别在质询的时候，我讲是说，那么多的案件下来，你尤其是有所谓的九连败哦，你到底 NCC 有没有对于你过去这样子的一个裁决判决，有自己去检讨一下？你总是如果说一件两件败诉，那当然你还可以讲是说，可能是法官的见解跟你委员的见解不一致。但是如果说连九败之后，那代表是说法官就是认定说你当初的一个判决是有瑕疵的，是有问题的，是不够严谨的，有没有自己做一个内部的检讨？结果 NCC 这个主委没有回应，反而请主秘来回应，主秘马上就讲是说啊，中天怎么样？我现在想是说，其实我从头到尾在质询的时候没有讲过中天两个字，为什么要这样子对号入座呢？还是你自己就已经心虚，或者说你自己就已经先入为主，认为说你现在打的官司就是跟中天在做一个法律诉讼？所以不管怎么样，我觉得重点还是回过头来，我们身为中央民意机关，我们要代表人民来监督政府。不管你是独立的机关，或者说你是行政机关，其实都是一致的，拿的是政府的人民的纳税钱，拿的是用的是政府的公权力，你当然就应该合乎法令跟刑事来作为嘛。对，也因此NCC 在这件事情上面真的很难自圆其说，尤其是当我们又列出就是以前的诉讼费用跟现在诉讼费用高达八倍之多，然后再加上现在的这几个判决其实都是判 NCC 败诉，即便还有很多的这个诉讼持续在审理当中，但是未来会不会只是多增加这个败诉的几率，我们不得而知。可是追根究底，就是中天当如果说电视台或者说其他的这一些法官的见解判决都是对 NCC 不利的时候， NCC 还要必须这样子持续的胡作非为，或者说这样子的一个恶意的判刑吗？真的球员兼裁判只会让国人更没有办法接受。是，今天谢谢委员，感谢感谢。好，大家都没有办法接受球员兼裁判，尤其是 NCC 独立机关还独立吗？陈耀祥上任之后呢，诉讼费用高达了1310万元，这代表什么？你是心虚了吗？你是怕输吗？还是只是针对中天呢？尤其是现在我们可以看到，中天将近五年呢、被这个 NCC 告的案件呢、九连败 NCC， 那现在呢，五年内呢有六件呢都是确定 NCC 败诉了，有四件是一审确定败诉，那两件是败诉已经完全全案已经确定了。那是不是就显示 NCC 欠中天一个道歉？陈耀祥为什么还有脸坐在位置上？再加上现在强行让禁电视通过，你说 NCC 第四权，你说 NCC 独立机关，这样选民相信吗？以上是我们掌握到的最新情形，镜头交给彭内。上这个梦梦水独家配方起入入睡关键，舒眠的元素能够安定舒缓神经，让你身心达到放松。当中有茶氨酸调节情绪，增强抗压能力，还有德国洋甘菊萃取物可以疏解焦虑，帮助睡眠。睡前的30分钟来一包梦梦水，白桃风味，酸甜好喝。